女性进入更年期，牢记这2招，方便又好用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妇科副主任孙医生。与妇科疾病斗争10多年里，我深知女性在更年期里的不容易，除了要面对绝经，还容易被各种疾病缠身。记好这2招，更年期不用怕。第一，维生素 D 和钙。长期的低雌激素水平与骨钙的流失，容易导致骨质疏松、腰酸背痛。日常可以补充点维生素 D 和钙。第二，虫草川贝膏。女性绝经后，雌激素水平降低，呼吸黏膜变薄，一遇到冷风或者做饭受到油烟粉尘的刺激，就容易咳个不停。这时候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，用虫草川贝膏来调理。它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能够滋阴润肺，止咳平喘。再搭配川贝母、枇杷叶和蜂蜜，治养结合，止久咳的同时呢，还能补肺。记得在医生的指导下按疗程服用。